中国军团5位选手远赴日本参加 Breaking Down， 我说5个都赢了，然后有人说啊，魏阳这场是输了。那我们今天就以逐帧分析，看下这场比赛到底是输是赢。我们今天尽量保持着客观公正。虽然这个景元是个混混，但是讲实话实力也比较强。我在之前也做过一期他的视频啊，他的这个打法非常的刁钻。好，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比赛。左边的红色短裤魏阳，右边的黄毛景元杨太郎。这是一场66公斤的比赛，看起来景元还是比较放松，实际上他心里慌的一逼，因为前面已经输了3场了。好，说好规则，魏阳准备和景元碰拳，但是景元不屌他，那么就不碰就不碰呗。比赛开始了，1分钟打架规则，比赛开始。景元其实就是个混混啊，这家伙之前有很多犯罪前科，看起来是中途老实，实际上是一肚子坏水。他的打法风格比较偏重于迎击，他不喜欢主动进攻。魏阳往前加，后手打中，前摆打中，看把你的回放啊，一个后手打中了，接了一个前摆，然后他的这个右边的腿往右侧跳跃，躲过重击，因为他知道他要打迎击。好，我们再看一遍，非常快，景元追击，魏阳一个后手打中，漂亮，这一拳打得非常的精准和明确。看啊，就这一拳，可惜带的是大拳头，如果是分指拳头的话，可能这一拳就已经把他给击倒了。最起码可以形成一个重击。景元挨了几拳以后有点上头，开始追击。哦，这个前摆打中了魏阳，你看这一拳是打中了下巴，魏阳一个前手拳，然后打空了，重心丢了。魏阳失去重心以后立马就开始躲避，说明他刚才那一拳并没有对他造成什么伤害。但是说实话，从这个场面上看起来有点狼狈啊。你看这个现在都是景元在压，这个其实我能理解兄弟们为什么有的时候会认为他输了。我也是后来看了复盘，觉得魏阳其实是赢的啊，并不是说我现场看他赢就赢了。你看，其实这个时候从场面上确实魏阳一直在往后退，这个就是他战术问题。后来我也跟他聊过这个话题啊，你这个起腿其实并不应该起腿的。这里有一个对手想顶膝啊，但是魏阳一个抱腿把对手摔倒，这个是不得分的。然后比赛继续，还剩下最后的17秒钟，时间不多了。这一波上部的一个组合拳是打中的啊，后手抡中，这一拳是很明显吧，就打得很精准，打在下巴上面，对手的这个头都打了一个位移。魏阳打完以后就往后退，非常聪明啊，害怕对手的迎击。那这一波组合又打中，看到没有？非常明显的一个头部位移嘛，对不对？来，看到没有？我们从头看到尾啊，景元打中魏阳的就那一拳啊，这个转身拳也打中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一拳是没打中的啊，躲掉了。一个转身拳，看到没有？很明显吧？非常明显的一个拳法啊，这里有一个前压，是不是你们觉得也打中了？这一拳景元也是没有打中，看到没有？擦着头皮过去的，擦着头发过去的，头皮都算不上。所以说你们从场面上感觉是打中了，其实并没有。时间不多了，然后两个人推开，时间到。那么说实话啊，你们从头看到尾，从点数来说，你们说谁赢了？真正的景元打中就是那一拳，就这一拳啊。然后他们的这个慢镜头回放一直在放这个回放，就这一拳。其实你以为他们不知道吗？你以为他们裁判不知道吗？他们裁判知道的啊，知道是景元输了，但是为了从场面上看好看一点，我们看判决结果啊，前面3个，这个都是要加赛的啊，你们先别急，我们再看，前面4个是加赛的，最后一个裁判判给景元了，兄弟们，这个赛果判给景元了，你说是个是人吗？这个裁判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加赛局吧。加赛局看看打得怎么样啊？其实这个加赛完全没有意义的，本身就是景元输的。打完之后就搂抱，景元其实是害怕魏阳的这个迎击的。好，一波互换。这里啊，看到没有？擦着头皮过去的。魏阳的问题啊，就是出在什么呢？他的拳啊，每一拳都想把对手抡死，然后呢，你一打不中，就很容易会把自己的这个重心丢掉。你看这一拳后手的迎击，这一拳是擦着这个头皮过去的啊，擦着下巴过去的，你们看一下，擦着下巴过去的，所以这一拳并没有打实，如果打实的话，可能就没了。
所以我说魏阳是缺乏了一些运气和战术的一些布置。从场面上看起来就是不太好看，但是确实是他是没怎么中拳头的。好，比赛继续，还有34秒钟。后手这一波也不用说了吧，肯定是魏阳这边占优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继续往后看，近身，然后这里一个换拳，是不是你们觉得魏阳被打中了？好，我们换个角度再看一遍啊。说是从前面的角度，很明显魏阳打中对手，并不是对手打中魏阳，对吧？很明显嘛。所以说你们看到的，好像场面上好像是魏阳是劣势啊，实际上他并没有吃什么亏，反而是更多得点的那一方。那你们以为这个裁判他不知道吗？裁判当然知道了，对吧？这一波也不用说了吧，看到没有？打中没有？打中没有，兄弟们？但是魏阳这个表情，你看。表情管理还有他这个姿势姿态，就感觉好像他吃亏一样。那这一波起腿以后是吃了亏的，看到没有？中了几拳啊？砰！这一拳是擦中耳根，魏阳的这个重心丢了，然后又吃了一拳。那这里就不用说了，肯定是魏阳吃亏的，而且时间快到了。最后这一波是魏阳吃亏啊，是丢了分数，这个不用说的。我们该输就输啊，该赢就赢，不是输不起。说实话，魏阳打的还不错，就是准头差了一点，还是只差了点准头啊。好，时间到。那么讲句老实话，兄弟们，第一回合这个加赛就不应该，第二回合如果说判平的话，也比较勉勉强强啊。加赛这个第一回加赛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加赛，对吧？所以说从场面上来说，好像是魏阳，也没有什么占优，但是我们从每一帧慢镜头的回放，对吧？我们可以看得出来。你看他们一直放魏阳被打的镜头，所以说就会有很多兄弟说魏阳这一场输是应该的啊，没有被黑，但是我认为是被黑的啊，绝对是被黑的，特别是第一回合。当然是每个人的观点不一样了，对吧？大家可以各抒己见，保持自己的观点。那么最终是一致判定，他们判的啊，一致判定魏阳输了。那么如果说魏阳这一场大差不差，可能两个人打的差不多。那么韩文豹这场就不用说了，是彻彻底底的黑哨，对吧？这场比赛是没有什么争议的。71公斤的比赛，我们来看一下啊 ，Ura， 长得比较帅的这个长头发的 Ura， 头发短的这个是中国硬汉韩文豹。开始，韩文豹上来就干啊，没有什么试探，直接就往前压，往前推，这种推堵式的打法让 Ura 非常的难受。Ura 是也是这种喜欢打防反的技术型的，这里已经挨了很多拳了。韩文豹不给你打技术啊，我给你打命。而且大家可以看到豹哥回防做的非常不错，他的回防啊让对手其实是没有办法，这一拳打倒了，没有办法去反击。然后一个顶膝。韩文豹直接把节奏给拉起来了啊，就是追着对手打。就这样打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等一下还判了一个延长。就这样打的话还要判延长，兄弟们，你说这个不是黑哨，什么是黑哨？而且你们发现一个问题没有啊？今天中国选手所有的比赛全部判了延长，全部判了延长，什么意思？就是第一回合他们不敢判对手输，判我们输，知道吧？就是为了给日本选手机会。像刚才那一场景元的比赛，其实景元算是抓住了一点机会，对吧？后来打回了一点局面。但是这场比赛，韩文豹这场比赛，你说你为什么还要判个延长赛呢？对吧？一直压着对手打，判延长赛唯一的目的啊，就是让场面好看一点，对不对？然后给日本选手多一点机会。前面已经是输了3场，然后到这个魏阳这里的时候，其实日本的赛事方是很有压力的啊。如果说魏阳这场判给魏阳的话，那么这一场就是他们的最终的一个宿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判决结果。就这样的话，画面还是5位裁判全部判延长赛，没有一个裁判判给我们阿豹啊。你说这个不黑还是什么黑？好，我们就看延长赛吧啊。延长赛看一下这个Ura 有没有办法把阿豹给重击。
延续第一回合的打法，往前压。你说这一波海湾豹没有什么有效打击，但是对手也没有什么有效打击啊，对不对啊？这一拳打中了，这里我们连慢镜头回放我都不想放了，就很明显的。再来，当两个人都没有有效打击的时候，那肯定看场面了，对不对？魏伟阳这场有效打击，你们看场面；海湾豹这场有场面，你们要看有效打击。但是呢，你们对手的有效打击也不怎么样，对吧？还是我们这边打的更多。你看，哎，这场比赛看得我的揪心啊！怎么会判海湾豹输的？对不对？直接就把对手按倒了。啊，这时候 Ura 其实是有点绝望了，看到没有？他知道自己要输的。换拳，顶膝，护头。时间快到了，漂亮，一个后手直接打中，躲掉，太帅了啊！好，时间到，那兄弟们，你们将心比心啊！你说这场比赛怎么判这个海湾豹输？你们如果输不起的话，就不要玩。今天的5场比赛都是中国选手获胜，活生生的给我黑掉2场，真的不要脸！别忘了点赞关注，下期见。